在肯尼亚辽阔的草原与密林之间，流传着马赛族关于森林守护兽的古老传说。据说，在人迹罕至的森林深处，隐藏着一种名为恩甘加的神秘巨兽。它体型庞大，黑色皮毛，眼睛如燃烧的炭火，夜色中悄无声息地巡视森林。马赛族长老们坚信，恩甘加是祖先派来的守护者，专门保护森林免受外来者的侵扰。传说起源于19世纪，当时马赛族与外来盗猎者发生激烈冲突，许多盗猎者神秘失踪，村民们坚信是恩甘加驱逐了这些破坏者。不同村落对恩甘加的描述略有差异，有人说它能变换形态，隐匿于树影之间；有人则称它会发出如雷鸣般的咆哮，震慑入侵者。偶尔，夜间萤火旁会传来诡异的兽影和低沉的吼声，吓得村民紧闭帐篷，生怕招惹这位森林守护者。尽管科学家至今未能证实恩甘加的存在，但每当有人试图非法进入森林，总会流传有人听到那低沉而悠长的咆哮声，仿佛警告着入侵者。对于马赛族来说，恩甘加不仅是神秘的守护兽，更是人与自然和谐共处的象征，提醒人们尊重森林，保护生态。这个传说代代相传，成为马赛族文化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激励着他们守护家园，珍惜自然资源。